笑梦与诉红尘，一门思意为两人，一霎忘了心中困，一份情灼身，直到这片温柔生伤痕，才刺痛你的残忍。只怕命运不是有情人，千劫不真。如落叶轻叩城门，我曾傻傻的才敢。即便是廖敦英，你在这些时对我的照拂，我会一直牢牢记在心里。你曾经救过我，我没什么好送给你的，我亲手给你烤的这几个地瓜就当是我送给你的新婚贺礼，虽然不知道最后它会不会到你手上，不知道你看到这些地瓜会不会想起我这个小狐狸。想不起来也没什么，帝君，你没做错什么，你不知道我是秦秋的白凤九，不知道我喜欢你，不知道我为了得到你的爱付出了怎样的努力。生生世世的渴求，我们只是没有缘分罢了。帝君，得不到你的爱，可是我尽力了，没挣到的缘我也死心了。公主，若此时出什么岔子，太成功要如何跟明日前来贺喜的人交代？交代？你还是先担心担心那个魔族贱婢怎么跟我交代吧。与其让我眼睁睁看着他抢走义兄，受此大辱，还不让我……公主，帝君，请用。姬恒公主那儿